办的角色就是中介，负责协助贷款人向银行或其他机构申请贷款。他们往往会以提高过件率为标语吸引民众，但其实找代办并不表示一定会过件，反而有可能惹上麻烦。另外，代办本身虽然不是非法行为，但为了防止民众被诈骗，金管会其实也禁止银行受理代办案件哦。找代办可能会遇到什么风险呢？下面这5点你一定要知道。1. 篡改个人资料，代办会以美化的名义篡改贷款人的资料，而如果被银行发现，贷款人不但会被列入黑名单，还会触犯刑法的伪造文书罪。2. 浪费联征次数，代办可能会向多家银行送件，造成贷款人联征次数过多，信用评分降低，被银行认定为高风险族群。3. 重要个资外泄，贷款人需将重要证件交给代办，如果遇到有心人士拿去犯罪，就会为贷款人招来许多麻烦。4. 假代办真诈骗，地下钱庄、高利贷业者可能会假冒代办，诱骗民众签下不合理的贷款合约，导致民众背上巨额债务。5. 收取高额代办费，有些代办公司不管银行是否已经过件，就会跟贷款人收取不低的代办费，甚至在贷款成功后再加收钱。比起贷款成功率，找代办遇到诈骗的几率其实更高，所以建议还是自己申请比较保险哦。如果想找方便又安全的贷款管道，也欢迎咨询荣华。荣华不是代办公司，可以直接帮你规划贷款方案，最快1天内就能拨款。影片到这里结束喽，想知道更多细节，欢迎点选下方资讯栏到官网阅读文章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也别忘了订阅频道并按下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更多优质内容。